陆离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可能是着凉了，胃有点不太舒服。那我去给你买药。嗯，不用了，我带药了。那我来帮你洗吧，你休息。你可千万要乖一点，不要露馅了。我在小花园等你。我会一直等到你来。哎，江妹，虽然我知道自己很迷人，但麻烦你稍微收敛一点。好的，要不然我们一起去夜游吧。黑灯瞎火的没兴趣。哦，那我就去找我小师妹了。我警告你，不要去破坏我哥和嫂子的关系。不破坏也行，但是你必须得给我介绍一个新的女朋友。那你想要什么样的呀？像你这样的就行。嗯，谢谢啊。打过一年泰拳，力道怎么样？有话不能好好说吗？我不就是让你帮我介绍个女朋友吗？我做什么了？我没做什么。胃好些了吗？好多了。你叫我出来有什么事儿吗？我本来不想这么仓促的，但是我等不及了。你到底想要说什么？我爱你。之前是我太迟钝了，没有早点发现自己的心意，以至于造成了那么多误会。我现在知道了，我保证不会再让你受到一点点伤害。
一辈子对你好。你真的不是为了补偿我？不是勉强，也不是补偿。我现在终于明白了，爱情就像是今天的太阳雨一样，让人始料未及，无处躲避。陆离，回到我身边吧。对不起，之前都是我不好，让你受委屈了，特别是我那晚喝醉酒之后发生的事情，我真是个混蛋。这些你都记起来了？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呀？我早告诉你，你就会早点跟我在一起了吗？当然了，你要是早点告诉我，后面的事情就不会发生了。陆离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对不起，我不能答应你。没关系，是我太心急了，你不用这么着急回答我。你都等了我这么多年了，现在换我等你。时间不早了，早点休息吧。拼的绝对越是需要的人，陆离，越是狼狈。谢谢你终于对我说了再见，在夜里一直反复想了几遍，记忆中那一个夏天记录着我们的从前，你说要一起走过的那些都不再重演，说忍住眼泪微笑面对谎言。